大家好，贝贝本 TV， 我是贝贝。你看，我们又多了一只小女孩叫悠悠，然后大家熟悉的豆豆、娜娜、咬破了这张纸。啊啊啊！飞了飞了！啊飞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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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飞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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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飞飞了啊！悠悠，我们去看悠悠。悠悠，萌萌，萌萌小鸟悠悠。我们也去看，站上面，悠悠主要是在这。好，如果你喜欢，请帮我按个喜欢。如果你想看更多的小鸟影片，请帮我按。如果你想看更多的小鸟影片，请帮我按个大，请帮我按个大大的赞，哎，然后，而且如果你喜欢我的话，请订阅我，拜拜，拜拜。